世人都道太子对我情深意重，亲自赴天山为我采来雪莲做救命药引。可谁知一墙之隔。殿下，若让人知晓我们把有毒的灵尊花替换了雪莲做药引，害死妹妹，我还怎么活？我们本尊真的对不起青衣。别怕，若不是他仗着镇国府的权势在东宫处处压制孤又怎会出此下策？怪只怪选妃宴上，他射中了玉面白狐。他不过是个小偷，偷走了本该属于你的太子妃之位。今日哪位贵女能猎得那只玉面白狐，便是太子妃。要一剑过去，太子妃之位手到擒来。可上一世那钻心刺骨的毒发之痛，姐姐，上一世我先射中白狐，才引来你们下毒害我。这一世，白狐，我便将这催命的东宫宝座亲手送给你。让开！哎呀，我这平日里百步穿杨的准头，今日怎么偏偏射偏了呢？好剑法，好剑法！剑羽上刻着镇国公府的族徽，镇国公府家小姐猎得白狐。妹妹，真是不好意思，看来这太子妃的宝座是我的了。这镇国公府的族徽，配上这等神乎其技的剑法，定是我们京城骑射第一的清渊无疑了。你们看，正中要害。清渊，来本宫这里。你今日猎得白狐，拔得头筹，本宫这就下旨，昭告天下，封你为太子妃。天哪，苏青鸾这命也太好了，居然真的成了太子妃！回禀皇后娘娘，这只白狐并非臣女所猎，是臣女的长姐苏婉柔所猎。姐姐，这用我的命换来的东宫宝座，这一世你可千万要坐稳了。这太子妃的无上尊荣，该是臣女长姐苏婉柔的。清渊，不敢贪功。禀皇后娘娘，那只玉面白狐确实是臣女所猎。苏清渊，怎么可能不是你射中的？以你的剑法和骑射，百步穿杨不在话下，怎么会失手？苏清渊，你到底在玩什么花招？太子殿下，难道连你也不信这白狐是婉柔所猎吗？您就这般看浅婉柔？怎么会？孤只不过是一时惊喜，不敢置信罢了。柔儿的剑术真是大有长进，孤很高兴。真是好一出郎情妾意。太子啊太子，你既想要我镇全公府嫡女的权势，又舍不得这娇柔做作的白月光。天下哪有这么便宜的事？哼！青鸾，你可是镇国公府的嫡女，苏青女。你的骑射功夫在京中世家千金里无人可比辩，你怎么会输给他？这场选妃宴不过是皇家为了顺理成章让我这镇国公嫡女入主东宫的一场大戏。可这一次，这囚笼我不进了。请皇后娘娘恕罪，
今日臣女的坐骑不知怎么回事，突然发了狂，将臣女从马背上狠狠甩了下来。臣女的左肩受了重伤，臣女的左肩受了重伤，连弓都拉不开，实在使不上力。长姐射术精湛，青鸾输得心服口服。怎么会摔了？容嬷嬷，快带清轩去偏帐更衣，仔细查验伤势。若是真伤着了，镇国公夫人可要怪本宫没照顾好你了。哎呦，我的老天爷！苏大小姐，您怎么摔得这样重啊？这要是伤了骨头，可怎么得了？对别人狠不算什么，对自己狠才能破局。这点皮肉苦，比起前世毒发穿肠的痛，算得了什么？娘娘，苏大小姐的左肩确实受了重创，伤得极深，连抬手都困难。清渊乃是镇国公嫡女，骑射之术本就精湛，今日失手，纯粹是因为意外受了重伤。带伤比试对清渊实在有失公许，依本宫看，今日的成绩作废，不如等清渊伤病痊愈，再行比试一次，如何？殿下，皇后娘娘说的对，妹妹是镇国公府的嫡女，这太子妃之位本该就是她的，是不是婉柔猎到的白狐又有什么要紧呢？婉柔身份低微，哪怕赢了，这太子妃最终也得是青鸾妹妹的呀。太子妃这不公平吧？明明就是苏婉柔猎到的白狐，剑上都有标记。就是啊，打猎比赛难道还要等狐狸不成？愿赌就该服输，凭什么好资源都要给他苏清源留着？真把选妃当儿戏了。果然，比起我这个高高在上的嫡女赢，他们更愿意让一个大家都瞧不起的庶女当上太子妃，这样才不至于伤了他们世家千金的自尊。姐姐啊姐姐，你这招以退为进，算是用对地方了。放肆！本宫的决定岂容你们知会？皇后娘娘息怒，众位姐妹说的对，愿赌服输。长姐今日猎得白狐，乃是众目睽睽，名正言顺，请皇后娘娘顺应天意，下旨赐婚长姐入主东宫。母后，这选妃的规矩是早定好的，满京城谁不知道？如今柔儿猎得白狐，这太子妃就是她。皇上金口玉言，岂能更改？儿臣心悦柔儿，愿娶她为太子正妃。妾身愿意侍奉在太子左右，不离不弃。本宫处心积虑为太子谋划，想让他娶清源为太子妃，从此镇国公府便是他最有力的后盾。镇国公府为了嫡女会拼尽全力，可如今居然被苏婉柔这个无足轻重的庶女坏了好事。一个庶女，谁会在意？嫡庶之别，简直是天差地别。清渊啊，你与景渊自幼相识，是青梅竹马，今日受伤没有猎得白狐，本宫知道你心里也不舒服。本宫知晓你与太子的情谊，真是天意弄人。虽然猎狐时受伤，未能猎得白狐，本宫有意封你为太子侧妃，你意下如何？正妃和侧妃有何要紧？不过是做给人看的罢了。只要你嫁入东宫，本宫保证日后坐在太子身边的正宫之位的一定是你。苏青鸾，虽然母后与你侧妃之位，
苏青鸾，虽然母后与你侧妃之位，在民间说来这是妾室，但是你要知道，你可是嫁入皇家，皇家的妾也比普通人家的正妻好上许多。你做的可是我这个东宫太子的妾。殿下别说了，妹妹该生气了。她自幼金尊玉贵的养大，怎么会愿意做妾？要不我还是把正妃之位让给妹妹，我只要能陪着太子，名分我都不在乎的。傻瓜，正妃之位是你应得的，你何必要让？姑说过，会让你做东宫最尊贵的女人。封太子妃的旨意很快便会传到镇国公府，姑先带你去看看封妃时，也很快便会传到镇国公府。姑先带你去看看封妃时的东西，还有太子妃的嫁衣，看你喜欢什么图案可好。请娘娘收回旨意。臣女和长姐同出自镇国公府，苏家的女儿不可能同时嫁入东宫，还请娘娘见谅。选中镇国公府的庶女有何用？让一个庶女做太子妃，简直是天大的笑话！青莲，我知道册封你为侧妃，你心中不忿，可是你该为侧妃，你心中不忿，可是你该知足的。柔儿为你说尽了好话，她说入主东宫后，她可以让你持掌中缚。她性子娇软，不像你这么有决断。让我一个镇国公嫡女去给一个庶女做妾，还要像个管事嬷嬷一样替她管账。太子，你还真是被他迷得连脑子都不要了。青鸾，你别不知好歹！姑答应你，虽让她做正妃，但她只有太子妃的虚名，而东宫真正掌权之人是你。你是镇国公府从小精心培养的嫡女，这东宫交由你打理，姑最放心。精心培养的嫡女，这东宫交由你打理，姑最放心。只是有一事，你若乖乖答应了，等你嫁入东宫后，柔儿说，她可以大度的允准你为姑生下子嗣。殿下请自重，臣女早就说过，我从未打算嫁入东宫。苏青鸾，你还要闹到什么时候？好了，姑知你是在生气，但姑言出必行。只要你答应姑一个条件，太子妃入宫3日后，姑便会敲锣打鼓迎娶你。柔儿只是庶女，生母卑微，嫁妆自然不多。姑怕她到时候入主东宫被人耻笑。你是嫡女，只要把你那份丰厚的嫁妆过在她的名下，让她风风光的抬进东宫，姑便让你顺顺利利的当上太子侧妃，便让你顺顺利利的当上太子侧妃。殿下说什么？让我把我的嫁妆过在苏婉柔名下？前世要我的命，今生还要吸我的血。这两人究竟是哪来的脸面，竟能无耻到这般地步？姐姐，我虽是庶女，我如今要成为太子妃，代表的可是苏家的颜面。我只是不想丢了咱们国公府的脸罢了。柔儿莫哭，姑已经让太子詹氏去国公府传姑的口谕了，命镇国公府务必善待太子妃，好好为她备嫁。母亲，是太子怜惜柔儿出身低居，才特意传了口谕，要国公府为我好好备嫁。太子说了，让妹妹把嫁居，才特意传了口谕，要国公府为我好好备嫁。太子说了，让妹妹把嫁妆先给我。我抬进东宫，咱们国公府也有面子不是？再说了，妹妹将来只是个侧妃，嫁妆多少，旁人也不会在意的。到时候咱们姐妹同在东宫，这嫁妆是我的还是她的，不都是一样的吗？毕竟我虽是庶女，可也是父亲的女儿啊！难道父亲和母亲想让天下人耻笑？说镇国公府对嫡女庶女不公，苛待当朝太子妃吗？唉，罢了，你先下去吧，在你自己院里安心备嫁。清渊，你当真要依了他们，去当那个什么老屎子太子？清渊，你当真要依了他们，去
去当那个什么老屎的太子侧妃。母亲放心，清渊绝对不会嫁给太子，连太子妃我都不稀罕，何况是个任人揉捏的侧妃。今日在围场，我当众拒绝了皇后娘娘说要封我为侧妃的恩典，但我怕皇后和太子绝对不会就此死心。我镇国公府手握重兵，绝不能卷入这浑浊的夺嫡之争。若要彻底摘出来，只有一个办法，将你另许人家。趁宫中赐你做侧妃的政治还未下达，哪怕是找个寻常世家，也要立刻将你嫁出去。老爷说的对。哼，至于那个苏婉柔，她既处心积虑想要嫁入东宫，便由得她去。到时候我们国公府自有说法。看着她十里红妆，你心里不好受吧？放心，3日后我便会去求母亲下旨封你为侧妃。只要你乖乖听话，把嫁妆交出来，到时候我也会给你一个风光的婚礼。哼！等等！这就没了！镇国公，你这是要打姑的脸吗？姑堂堂太子的正妃出阁，你们国公府居然只给48台陪嫁，岂有此理！太子殿下恕罪，只因苏婉柔并非臣的亲生女儿，她不过是个寄养在府上的孤女。如今她出嫁，臣不仅为她操办大婚，还为她准备了48台嫁妆。臣自认已是对她仁至义尽，恩重如山。什么？这太子妃竟然不是镇国公的亲生骨肉？养女？那这太子娶的岂不是个毫无背景的平民女？不说，爹爹，你怎么能说我不是你的女儿？是你的女儿！就因为我在选妃宴上射中了白狐，抢了清源的太子妃之位，所以父亲就偏心的连我这个亲生女儿都不认了吗？你们评评理啊！父亲和母亲如此狠心，就不怕天下人嘲讽镇国公府待嫡庶不公、薄情寡义吗？镇国公府可真够狠心的，庶女虽然不如嫡女，可如今好歹也是太子妃了，怎么能在出嫁这天当众下小姑娘的面子啊？国公爷，你听到了？你今日唱这一出，到底是何居心？这是在打姑的脸吗？太子殿下误会了，老夫只觉深感欣慰。苏婉柔并非我苏家血脉，而是老夫昔年战死沙场的同袍姨父子。当年他生母生下他后，便弃之不顾。老夫念及同袍之谊，来将他抱回府中，充作姨娘所生，锦衣玉食将他养大。如今你即将出嫁，老夫总该让你知道自己的身世，让你去祭拜无名小卒，但却是为大夏捐躯的铁血赞儿。难道他不值得你叫一声父亲吗？空口无凭，姑怎么知道你是不是为了替苏青鸾出气，故意编造谎言贬低柔儿？我等皆可作证，当年那场血战，国公那场血战，我等与生母毒寇至死。太子妃还小，既然长大成人，风光出嫁，自然该认祖归宗。如今柔儿攀上了高枝，成了太子妃，哼，只怕大家会说我们镇国公府是攀龙附凤之流。今日太子妃出嫁，愿与我们镇国公府再无半点干系。太子妃，祝你与太子殿下鸾凤和鸣，白头到老。原来是为了同袍孤女隐瞒10几年，镇国公真乃有情有义的真英雄。呸！这苏婉柔还倒打一耙，真是个养不熟的白眼了。姑费尽心思，甚至不惜得罪镇国公，娶回来的竟然只是一个士族之女，毫无根基，毫无背景。那姑这太子妃的宝座，岂不是白白浪费了？清渊，你也知道此事对不对？你为何不早点告诉姑？你若早点告诉姑，她是个毫无价值的士族之女，姑何至于闹到这步地步？太子殿下这是怎么了？长姐是庶女也好，是士族之女也罢，难道会耽误殿下喜欢她吗？殿下曾说心悦长姐，愿娶她为正妃。殿下喜欢的难道不是长姐这个人吗？
怎么一听到他没了镇国公府的背景，殿下就这副天塌下来的表情呢？难道不是吗？国公爷，姑不管那么多，姑和母后已经商议过，姑要娶清渊为侧妃，姑与清渊青梅竹马，姑答应你，到时候定会以正妃之礼迎娶清渊入东宫。3日后，赐婚的圣旨便会下到国公府。清渊，你放心，你入了东宫，姑必不会辜负你，日后废了他，让你坐上东轴主位也未尝不可。太子慎言，太子慎言，清渊从未答应过要做你的侧妃。苏秦是圣旨，难不成你要抗旨满门抄斩不成？抗旨？我如何抗旨？臣女早已定下了婚约，一女何能二嫁？太子殿下，这不是强人所难吗？婚约？你何来的婚约？你想以这个为借口不嫁入东宫？苏秦皇，你如今为了拒婚也学会撒谎了吗？太子殿下是想抢臣的妻子吗？若传出去，怕是对太子的贤王之名大有妨碍。是骠骑将军陆京寒，他不是刚在边关打了大胜仗，班师回朝吗？哈哈哈，还望国公爷见谅。小婿刚去深山猎了这一双活雁，一看吉时将至，生怕误了下聘的时辰，连一身甲胄都未来得及更换，便赶了过来。还上来！陆京寒，你放肆！你何时认识清渊？为何突然求娶？郑国公，你们是不是早就算计好的？故意串通起来打姑的脸！殿下此言差矣，谁人不知苏大小姐是京中明珠？臣的母亲相中这个儿媳妇好几年了，好不容易才说服了未来的岳母大人，求得清渊下嫁。殿下也知清渊的好，一家有女百家求嘛。只是殿下您自己错失了明珠，总不能拦着微臣求娶吧？臣与国公府交换庚帖婚书的日子，恰好也定在今日。只是没想到凑巧撞上了殿下大婚，真是缘分。想到凑巧撞上了殿下大婚，真是缘分啊！原来你是因为他才死活不愿意嫁给姑，苏清欢，你是不是早就与他有了私情？你明明心里有姑，是不是因为做不成正妃，才故意找个武苏与姑赌气？太子殿下，臣与苏小姐发乎情，止乎礼，乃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何来私情？难不成只要是不嫁给太子的女子，就都要被殿下当街泼脏水，毁了清白名声吗？名声吗？殿下息怒啊！吉时快过了，得赶紧太子妃回东宫了。若再耽搁，皇上和皇后娘娘怕是要派人来问罪了。走，回宫！快点，快点！姐姐，太子的大婚成了一场全京城的笑话。你这寒酸的48台嫁妆和氏族之女的身世，足以让你在东宫举步维艰。废物，简直是个废物！本宫处心积虑为太子筹谋，顶着满朝非议让他娶苏婉柔，没想到最后居然娶了个毫无背景的野种。庶女也就罢了，好歹顶着国公府的名头。如今可好，郑国公当街断绝关系，这竹篮打水一场空，白白让那小贱人占了太子正妃的位子。娘娘息怒，当心凤体啊！还有那个苏清渊，
本想以侧妃之位将她强留在东宫，没想到镇国公府那老狐狸，竟然在短短1天之内就给他定下了陆金寒。陆金寒手握重兵，深得皇上恩宠。镇国公这一手，摆明了是防着本宫。好一个镇国公府，竟敢公然和本宫作对！娘娘，既然镇国公府这条路走不通了，咱们何不另寻助力？哦，娘娘可还记得那日群芳宴？苏婉柔虽射中了白狐，但还有一人也险些得手，只上刺毫，最后射中了一只兔子。当时有不少贵女亲眼所见，那可是平西将军家的嫡女楚灵薇呀。平西将军如今手握西北兵权，娘娘若是能借此机会选楚家嫡女入东宫为侧妃，岂不是断了太子的后顾之忧？好，既然苏清渊不识抬举，那本宫就让楚家嫡女入主东宫。传本宫懿旨，明日召楚灵薇入宫觐见。没关系，就算我没了镇国公府做靠山，但我还有太子的宠爱。只要过了今晚，我怀上龙孙，谁也别想撼动我太子妃的地位。传太子殿下口谕。殿下呢？殿下为何不亲自来？哼，殿下有10万火急的军国大事要与幕僚商议，今夜歇在书房了。殿下说了，让太子妃不必再等，自己先歇了吧。为什么会这样？我已经是太子妃了，我明明赢了苏清香。太子大婚，太子妃独守空房。不过一夜之间，这新晋太子妃失宠的流言便如野火般传遍了整座皇城。太子妃，你入主东宫，也该操心一下为太子选拔侧妃一事。本宫已吩咐下去，7日后在御花园举办簪花宴，邀请京中名门贵女入宫赏玩。此事由你全权操办，务必为太子选的几位家世显赫他心悦的贵女，这是你作为正妃的责任。母后，可是臣妾昨日才刚入东宫，按祖制规矩，太子妃入宫3个月内是不许纳妾的呀。太子妃娘娘，那3个月不许纳妾的规矩，是对高门贵女出身的太子妃而言的。如今你一个连生父是谁都不知道的民间女子，做了这正妃之位，难不成还妄想独宠东宫？你难道不知道大夏朝未来的皇必须也只能出自高门贵女的肚子，殿下，梦瑶他们说的可是真的，可的长子一定要由高门嫡女所生，那我算什么？柔儿，昨夜江南突发疫病，姑与幕僚商议对才误了洞房，你莫要与姑置气。至于长子生不生下长子，根本不只需知道，姑心里只有你一人便足矣。女人生了孩子，身材便会走样变形，就不漂亮了。你是姑最爱的女人，姑怎么舍得你受那种苦？这生孩子的事啊，让别人去生便是。等她女人，姑怎么舍得你受那种苦？这生孩子的事啊，让别人去生便是。等他们生下来，还不是一样要规规矩矩的叫你一声母亲？太子的言下还爱我，只要我还是正妃，谁也越不过我去。镇国公夫人，表齐将军府老夫人苏大小姐到。美是镇国公嫡女又如何？见了我一样要行跪拜大礼。苏家用嫁妆羞辱我，可我如今是太子妃，你只能跪伏在我的脚下。妹妹向来眼光极好，
不如就由你替本宫去花园深处摘几朵最艳的牡丹来簪花吧。臣女遵旨。臣女遵旨，太子妃娘娘。这个蠢货！镇国公和骁骑将军府如今连成一气，手握大夏1半兵力。他一个毫无背景的挂名妃子，竟敢当众折辱苏清君！哎呀，小姐们都坐在此处，多闷啊！花园里花开的正艳，大家不如都去花园里摘些喜欢的回来簪花吧。摘得最漂亮的，本宫重重有赏。听说了吗？太子殿下亲口承诺，东宫的长子必须是高门嫡女所生。这位太子妃啊，空有个虚名罢了。就是，连个娘家撑腰都没有。只要咱们姐妹谁做了侧妃，生下嫡长子，什么正妃做不得？借她的肚子占个位子吧。生下嫡长子，什么正妃做不得？借她的肚子占个位子吧。将来等太子登基，这后位落到谁家，还未可知呢。太子殿下驾到！殿下，你别这样看着他们轻贱柔儿一人，不管我什么身份。可如今我才嫁进东宫几日，不管我只是什么都变了。难道出身的如此重要，中国下对柔儿的疼爱吗？柔儿乖，莫哭了。姑说过，不管你是什么位分、什么出身，你在姑心中的位置是任何旁人都比不得的。有没有孩子都不重要。姐姐啊，在这吃人的东宫里，一个没有母族背景又被剥夺了生育长子。姐姐啊，在这吃人的东宫里，一个没有母族背景又被剥夺了生育长子权利的太子，不过是群狼环伺下的一块肥肉。这场狗咬狗的好戏才刚刚开场。我是东宫储君，有些事情我也是身不由己。你一定会体谅我的，是不是？等我大权在握，柔儿，你一定是我的皇后，旁人取代不得。上一世，太子娶了我，得到父亲的支持，却背地里与苏婉柔勾搭成奸。却背地里与苏婉柔勾搭成奸，在父亲扶他坐稳太子之位后，便为了苏婉柔将我毒杀。这一次给他得到了他想要的人，那又如何？如今他却发现权势比苏婉柔更重要，娶一个什么也不是的苏婉柔，我看看他这一世要如何坐稳太子之位。亲贵娶亲看的是家世背景，真心一文不值。连虚伪刺耳，从此起伏伏，环佩叮当，草丝在一起。清渊，你也来了。你是不是后悔了？若你回心转意，我让母后封你为侧妃，可好？殿下，我只是陪母亲进宫，簪花宴我只是凑个热闹而已。还要恭喜殿下抱得美人。我不明白，明明我们的婚事可以水到渠成，为何你会成了别人的妻子？难道你和那些爱慕权势的女子一般俗气？因为名分，所以你生气，宁可嫁给别人，也不愿为妾。太子选妃，选中了便是天意。可是殿下，那白狐真的是苏婉柔猎得的吗？
我那位曾经的长姐，什么时候剑术这么好了？殿下也不怀疑吗？殿下可真是为爱盲了眼睛。如高飞孔雀吧。举手投足不违背，向前温柔绝对绝对，没错我不肯对你懵懂。别问了，我说我全招。在群芳宴上，是苏婉如给了我100两银子啊，让我跟着入林，在看见白狐时，拿他的剑为他射杀白狐。那是刻着苏字的剑，便是我为苏婉如射的。100两银子会让你做这抄家灭族的事，还不说实话！我说，小的原在镇国公府做过侍卫，因为喝酒误了差事，被赶了出来。在府里便与小姐认识，小的爱慕小姐许久，她说只要我为她做成此事，她会想法子将我调到东宫。到时候便可日日相见。这是欺君！殿下，不是这样的，臣妾没有骗你，是这侍卫胡说八道，我与他毫无干系。姑什么还没说，你便说与他无关，你便说与他无关。你怎么知我要问你与他的干系？那本该是清渊列中的白狐，却被你用诡计抢了先。是你害我不能封清渊为太子正妻，是你害得我如此被动。在朝中没有镇国公的扶持，殿下，我只是想与殿下长相厮守啊。你不是说过，你心中太子妃人选一直都是我吗？殿下，我只是为了能做太子妃，为了能与殿下永远在一起，才出此下策呀。他无伤大雅，也没有害人。殿下，你就饶了柔儿这一次吧。无伤大雅，无伤大雅。
你知不知道，如今孤在朝中举步维艰，皆是因为你这个蠢妇！孤以为你单纯可怜，没想到你从头到尾都在利用孤。你居然连选太子妃都敢欺君罔上！来人，将太子妃带下去，禁足内院。没有孤的拥许，半步不得踏出。不，殿下，我是太子妃，你不能这么对我，殿下！奉天承运，奉天承运。不能！梦瑶，你怎么能这样？仗着太子妃被禁足，你代掌中兵，竟敢在我的安差药里动手脚，害我痛失皇嗣！你我同为侧妃，平起平坐，你以为我会怕你们孟家吗？怕你们孟家吗？你让我没了孩子，你怎么能做出这样的事？你敢动我？我姑母可是当朝皇后，放肆！皇后又如何？大家都冷静一下！你今日必须给我一个说法，不是我做的，真的不是我啊！救我！救命啊！孟家闹着要楚家偿命，楚家闹着要太子休妻。东中内院的丑闻被两家彻底闹到了陛下跟前。孽党，连东宫内宅都管得乌烟瘴气，你日后如何治理天下？启禀陛下，臣与骠骑将军不仅查实太子纵容内宅时大肆贪，更查出太子在江南赈灾时大肆贪墨，并勾结孟家圈地，逼死良民数百人，铁证如山，请陛下圣裁。污蔑！父皇，这是镇国公和陆靖寒联合起来构陷而成。铁证如山，你还敢狡辩？传朕旨意，褫夺太子封号，贬为庶民。即号贬为庶民。即日流放永州，无诏，永世不得回京。父亲说的对，我战功太盛，容易惹皇上猜忌。如今我用那些军功替夫人换来这大夏朝独一份的一品诰命，皇上安心了，我也安心了。夫君受委屈了。走吧，回府。